自己给自己选，自己给自己选，都好有画面的歌曲。哎呀，我选《你是风儿，我是沙》吧。都说了没有两年前浮夸了，怎么又来一个这样演技浮夸的表演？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你们都会唱吗？好了，我们把舞台先交给小凯，看看你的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准备好开始。过吗？最后为什么倒天涯要那么用力的一转，前面那么的柔美，这个歌是自己随性而来的，对不 对, 对，觉得要再来一次吗？算他过吗？对吗？导演跟我说这一段要问现场的朋友们过还是再来一次，我说你问一万遍他们都会说再来一次，要再来一次吗？你觉得你自己还可以再浮夸一点吗？我觉得这是我的极限。我们再来一遍。